大家都是关心你的，周围一定还是会有善良的小天使愿意帮助你。自己要打开心扉，自己要敞开心胸，去容纳更多的人，更多的想法跟建议。开始说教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。王之文，最近老师应该会对你常常说的一句话就是：美术费交了没？美术费到底交了没？你要离开学校的时候，一定要记得。老师曾经跟你说过的话，你很有才华，但是千万不能当一个自私的人，要多替别人着想，好吗？再来，明明是美女，可是老师却没有她的照片。如果愿意的话，麻烦毕业之前可以送我美美的签名照，好吗？亲爱的秀颖，老师知道你很替家里着想，那你其实也是一个傻大姐。如果可以的话，要记得。不要太容易相信别人，但是也不要太容易就怀疑别人，这个有点难，但是要自己慢慢去体会。好，再来是勾追的红旗。虽然老师每次都发现你眼睛红红的，可是你都打死不承认你在哭。对，没关系，以后毕业之后想哭，还是一样可以来学校找老师，知道吗？很多关心你的人。那虽然你平常静静的，可是听说你打球很厉害哦。希望有一天你可以找老师一起去打球，好吗？再来，小可爱梦蓉，你不是在啃饼干，我知道。其实老师有很多话跟你说，但是因为你现在在旁边，对，所以我们就私底下聊好吗？不用啦，不用私底下聊。对，你其实很棒，要对自己有信心，知道吗？好。再来，哎，这个真的是好久不见了，亲爱的，好久不见。好，你们应该知道我在说谁。这个老师曾经想要把班剧办在他们家的空霸本，我们就去吃垮他吧。你们各位觉得如何呢？希望有朝一日走在路上，他还能够认得我们，我们还是一样可以把他当作班上的一份子，知道吗？再来，小可爱钟轩。钟轩其实也是个傻大姐的个性，可是呢，老师知道你其实可以把事情做得很好。那不管跟家里的人相处怎么样，其实你就是家里的小公主，你也是大家眼中很可爱傻大姐的钟轩。那要记得多听听别人的想法，多听听别人的意见，知道吗？好，再来，小可爱雅璇，我们班有2位雅璇，大家记得吗？这位是易雅璇。大家一定记得啦，我在废话什么？好了，这位是易雅璇。易雅璇从1年级的时候勾追，可爱，不太讲话，到3年级，我发现她整个开花了。不晓得同学有没有这样子的想法？她3年级变得比较开朗，而且她也当选我们班的班级模范。雅璇要继续努力哦，就像你说的，毕业之后有事没空，有空没事都可以回来学校找老师哈拉，老师一定很愿意听你讲。啊，你看这个明明就是2个可爱的修狗女，可是为什么看起来就是帅哥跟美女的组合呢？错，这个是柔君跟雅璇。真的，我们班好多帅妹、美女、帅哥，点。对，你看帅妹又一发，这不是双胞胎，是因为照片实在是太小了，老师就把它剪辑成2张在一起。林雅璇小朋友。林雅璇小朋友，你有听到老师在叫你吗？林雅璇小朋友，对，我不是不知道要跟你说什么，我只是很喜欢一直叫你林雅璇。你要记得，有时候朋友不是一切，太重义气，有可能，虽然。你知道我要说什么的，对不对？太重义气不是不好，但是呢，重义气也要有自己的美感，知道吗？不能什么都挺同学、挺朋友，可是最后却失去了自己，知道吗？老师喜欢你做自己。再来，讲，看图片就知道，她是我们班高票当选苦命小媳妇第1名，叫做林伟璇小朋友。尾鱼，你要记得，像照片中这种画面，以后尽量少让它发生。做你想做的事，知道吗？你有自己的想法，你可以帮助别人，你可以当一个善良的小天使，但是你要做自己，
知道吗？你想说不，想说 no， 想说的时候，就要说不，就要说 no， 就要说知道吗？再来，担任我们班上多年班长、多届班长，劳苦功高，比老师还像老师的品慧，你辛苦了。老师在这边要深深的跟你一鞠躬，谢谢你为班上的付出，你比老师还要更有威严，同学更听你的话。虽然老师是爱的教育，可是呢，我发现班上有些孩子还是需要你，他们才会知道自己是学生，对吧？谢谢你，谢谢你最近，不是最近，谢谢你一直以来的辛苦，老师非常的感谢你，你是老师的得力小帮手。希望你继续在未来的人生旅途可以过得越来越美满如意，知道吗？坏的会过去，好的都会来。看看原住民服装的工资。来，再来是小可爱巧玲。巧玲，老师知道，其实你有很多自己的想法，有可能你也常常委屈自己，可是你也不能当个自私的人。你除了替自己想之外，你要想想看家里的辛苦，还有其他好多周围其实也很关心你、包容你、照顾你的人。你不能一直觉得说为什么？你要想我能做什么，知道吗？张张，嗨，你好啊！现在这一位就坐在我的对面，他是佩玲，你可以等一下吗？有人来打扰我们。佩玲，你也是老师心目中小天使一名。虽然你常常会静静的，可是老师知道你的脑袋里面有好多想法。那些想法可以实现的，你就一一的去实现它们吧。报告，全班蔡炳轩。再来，曾维明小朋友，不要忘记，如果你开了一间很棒的店，一定要记得发 VVIP 卡给老师，知道吗？老师不会去吃垮你的。其实虽然老师常常威胁恐吓大家，我要去哪里，我要去你家哪里，可是老师一定是去鼓励你的，知道吗？要记得当一个美女烘焙师，要做出色香味俱全、好吃的糕点。知道吗？老师对你非常的有信心，加油！看，我们班是真的很多美女，画面中出现3位，可是我最后要跟谢慧茹小朋友讲的话就是，谢慧茹小朋友，老师知道，其实你很乐观开朗，可是有时候呢，要记得要 control， 要控制自己的情绪，不能太嗨。我们一直有干扰。因为小朋友，如果你未来也是朝餐饮或者是烘焙的路上前进的话，老师也希望可以成为你的 VVIP， 知道吗？看老师的身材就知道，老师很喜欢吃，对不对？不要忘记咯，如果你成为厨师的话，要记得，你办的料理，老师都要吃。你做的好菜，老师都要吃，反正就是吃。再来，老师要对全班同学说，这一章一定很多人觉得很陌生，因为这是早起的鸟儿，不是，这是早到的同学。我们班就是这几位，其他的小孩，老师7点半就是单罗郎，所以这是一张珍贵的照片。珍贵的照片呢，这个画面中出现的人，老师都会加洗一张给你们，作为我们永恒的纪念。老师非常爱9年7班，爱到什么程度呢？爱到来看一下，因为你们，我终于知道整洁特优奖牌长什么样子。我爱你，因为你们，我可以拍摄2年的纪录片，你们记得它吗？
这个虽然我们不能叫我们的斑鸟，但是它跟我们一起生活了2年了，它叫做黑冠麻鹭。各位亲爱的小孩要记得哦。再来，因为你们，我终于知道奖牌是什么滋味。老师得过很多奖牌，得过很多奖状，得过很多奖杯，但是体育项目都没有。亲爱的小孩，感谢你们，老师真的非常爱你们。最后呢，老师要跟你们说的就是，你是我永远的朋友，你是我永远的朋友，我也是你永远的朋友。以前老师在读书的时候呢，我的老师最喜欢问我们：你看到什么？好，你现在看右边那张图，你看到什么？你看到老师写的字了吗？还是你现在正在努力的看左边？对，没错，我们的地位就是这么的不同。好，现在要看右边，看到老师要对你说的话了吗？孩子们要加油。那你毕业之后，虽然你离开埔里国中了，老师还是继续留在埔里国中。所以真的欢迎你们常常回来找老师聊聊天、打打屁，或者是走走路、散散步都好，好吗？孩子们，毕业快乐！拜。9年7班的陈宇老师，还有所有的同学，大家好。首先，校长要恭喜各位，在老师的这个照顾跟教导之下，在埔里国中的3年，真的安全的毕业。也拿到了你们应该得到的所有的知识、技能，还有做人做事的道理。我想国中毕业是一个阶段的结束，其实也是另一个阶段的开始。后面这个阶段，我觉得对你们来讲其实是蛮重要的。你选择了新的学校，你选择了新的专业的领域。在这个阶段，如果你愿意学习，愿意跟着新学校的老师来学习，我想3年之后，你的毕业，你会觉得你真的学有所成。那如果要在升学，要在就业，在那个时候，你应该有很明确的方向。所以在这里要恭喜各位，在这个阶段完成了，接下来你的态度就会对你有所影响。积极乐观的态度，绝对是你成功的主要的基础。那如果遇到一些困难，我们随时欢迎你回到学校来，找导师、找辅导处的老师，甚至于学校的任何一位老师，我想他们都会愿意帮助你在高中时期所面临的问题，以及你要规划高中毕业之后你所要走的路。在这里，最后还是要祝你们鹏程万里，一路顺风，谢谢。